最近连续8集更新的结婚大作战匿名爆料文章受到广大的关注，因为当中不仅大战南北城乡，这名待嫁新娘还一路打开地图炮，批评台湾流水席的传统是平民还有乡下人才有的习惯，引发男方家人不满回击，事情还整个闹上了新闻版面。流水席人妻呢，为了600万元买房金，还继续发功破骂未来老公逆家真恶心。事情还没完啊，这名准新娘就是不甘示弱，眼见网友都不挺她，又继续开地图炮，就是发文呛说乡下人穷到打包厨余，根本就没有轻视我未来公婆家的人的意思。他说不懂为什么那么多人要搞分化站南北，那他最后也不知道是不是已经被激怒到口不择言了，他竟然嚣张的说了5点。那第一点就是说，我从小就在美国生活，大学毕业才回台湾，回台生活工作后，坦白说我从不吃路边摊，也不逛夜市，因为那些地方卫生环境真的很令人堪虑，跟家人朋友出去吃饭，不是餐厅我还真的不会去吃。那第二点就是说，流水席都是在路边搭棚子煮食，请问这跟路边摊有什么两样？在餐厅吃饭要是吃出问题，至少还可以求偿，但如果在路边摊吃出问题，请问一下那些摊贩是赔得起吗？然后第三点就是说，很多人说流水席 CP 值高，不仅吃得饱还可以外带。Oh my god， 这里是台湾又不是在非洲，都2023年了，怎么还会有人想要打包食材回家？不觉得丢脸吗？他说还是乡下人真的都会这样子。那第4点就是说，就因为我公公曾担任里长，就说办流水席很正常，所有台湾人好像都很爱流水席。那我想请问马英九、陈水扁、郭台铭、林志颖、周杰伦、林依晨、林志玲这些人结婚、嫁女儿、娶媳妇有办流水席吗？还有第5点就是说，我知道在台北还是有贪小便宜的人会有打包食材的习惯，但至少我身边的家人朋友都没有，我也没看过，可能是我在 New York 都没有贫民窟的朋友吧。所以才会觉得在台湾这是乡下人才会有的习惯。我觉得他从第一篇开始故意挑那种会让人家生气的话来讲，我平常真的不可能有人讲话他很会激怒他人，怎么可能有人平常讲话敢这样讲话？我真的不相信。他就是来发泄情绪的。第一个他是匿名，然后匿名就可以让偏见无所遁形，然后第二点是他是本着他本来就是刚吵完架，他很生气，然后他就是带着情绪来写这篇文章，就把他所有的内心话、真心话全部吐出来，充满歧视的内心。我就想说，平常一般人怎么可能有人讲得出来？这到底是多娇贵，就连夜市都不逛，或者是把自己自比成什么郭台铭、林志颖。新娘大开了地图炮之后，传着传着，终究当然还是传到了男方家人的耳里，像是新郎的妹妹，也就是未来的小姑，不忍的开呛啦。他就发文说：“我是新郎的妹妹，虽然是匿名，但我可以100%确定事主就是我哥。”这女人真的太夸张了，我真希望我哥这个婚别结了，等于的符号。他小姑子呢就把疑似未来嫂嫂的文章截图贴给哥哥看，问哥哥说现在是不是在瞧不起高雄人啊，想开地图炮吗？然后就抱怨说这个婚宴的桌钱是爸爸出的，女方家根本没有出钱，而且还按了12桌，另外一桌价钱是12000，不是那个新郎嘴里超不屑的那个9000块。如果自己想办在饭店的话，为什么新娘自己不出钱呢？还直接踢爆说这个流水席的新娘根本只有在国中的时候到美国玩1个月而已，才不是什么从小在美国长大呢。那与此同时呢，这个流水席新娘还没有意识到，其实这个未来小姑已经拆了自己美归的台，仍然在跟网友们对于这个乡下台北美国身份的优越感战个你死我活。